好名来过元月府，元月叫伊写诗词，小生也必随这诗，含梅惹柳写四句啊。元月一见笑眯眯，将诗词摕入内房去。元月独生女，以何一首诗啊？诗中含义是求风，老和尚为媒定鸾红。女婢知影紧来报，恭喜小姐招赛果。写在小姐山海头，讲伊身份袂透露啊，袂透露。梅香，你袂明白我的心事，我真是袂愿甲伊成婚的。为什么？为什么小姐袂愿成婚呢？小姐，你有啥物心事，毋着应该甲我讲啊！梅香，你袂了解，我搁安怎讲，你也是袂明白的。小姐，算我袂明白，你莫甲我讲个清楚，到底为什么你袂愿成亲呢？我又安怎袂了解？为什么李公主会答应这门的婚事？伊是一个异乡客，对我也无了解，为怎样伊来答应入水呢？对哦，小姐，你无讲，我煞无想到呢。哼，看伊哦安尼穿甲破烂破散，会想要互咱招，敢讲伊是贪着阮话啊有钱？也毋过，我看伊外表温文儒雅，饱读诗书，应该毋是这款人。惠弟，梅香，我袂愿意嫁伊就是啊。小姐，你放心，我自然有办法。李师祖，外面有两位公主要求见。哈？有人要找我？好，请伊入来。是。两位公主，请。喂，我问你，你是毋是曲江的李浩明李公主啊？在下正是，两位是。你免管我是啥物人，公主。东东曲江一书香，流落异乡草佛经。你因何临时婚事定哦？明天入罪在金陵。奇怪，两位怎样会知影呢？阮是安怎知影的？这并无重要，重要的是天下哪有这块办意书，创房姻婚也毋张拄。你无谈无听，无几一谈好处，甘愿互人招在脚边久。我虽是异乡路撇身哦，知书捌的毋是贪财假姻亲。哦，既然若是安尼，你用的拒绝啦。小生是君子，言出必行，岂可春年还年做小人？公主你，只在元月独生女，皮毛个性是全然不知。既然温婚不能春年还年，讲无贪财啊！
毋是自欺。自扣，我以两位兄台素不相识，深夜到此胡言乱语，敢袂感觉伤冲动、伤过分嘛？公主，我是一番的好意啊。多谢你一番的好意，无送啦。啊？你既然哦，人家无爱插人对毋对？咱就莫踮咧遮，咱来走啊！真是教家儿童兵，毋知好人心嘛。你，哼，真是莫名其妙，岂有此理！点点加菜满喜气，把咱圆话笑眯眯。唯有大家规定你，毋坐庄内毋点胭脂。丁老爷，什么代志？小姐伊毋西装打扮，嘛毋穿新娘衫。这，哼，真是岂有此理！